来下一位。这几个。走来哥。支付收款21元，谢谢光临，今天也要元气满满哦。再加一个那个猪的嘛，俩都一样吗？不，这是我的。送完的辣椒，不要香菜，我不要辣椒，来点也行，行了，有点香菜，对，然后加它了，来帮我蒸蛋啊。这个几块啊？这个奶？3块。我的不要香菜，都放辣。香菜都放辣，加啥？加个辣条，然后也加个。